台语的用字是汉文，字字字音调声韵，咚咚咚咚咚咚咚，西虎芭比交唱乐，泡泡沫沫用嘴吞，倒头脑脑用嘴舌，高考鹅鹅字根音，字字诗字是喙齿心，零声无后音好，十八声无烦恼，啊伊有诶哦哦。爱后也悠悠，话话要为外原音16个，啊会赢毋乌黄，因为样爱换换的暗音延âm压音压，按音延韵弯压音延韵弯，红英王阳用压抑恶压yok。17321，河北变34变2。KPT 数8变，853南57，会晓变调照台语味，调符标题 RO A 2 E 有的顺序。